你真正缺的是钱，还是稳定的情绪？你有没有试过给自己制定一个储蓄计划？比如每个月存下一部分工资，但总是坚持不了几个月。或者你曾经信誓旦旦地规划自己的投资方向，结果市场一波动就彻底打乱了节奏。你以为问题出在收入不够高，或者市场太难预测，但真相可能是你的情绪才是你财务计划的最大的敌人。很多人认为财务规划是一个简单的数学问题，赚多少，存多少，投资多少，按比例分配就行了。但心理学研究告诉我们，影响我们财务目标的往往不是数字，而是情绪。焦虑、恐惧、过度乐观，甚至是短暂的兴奋，这些都有可能让我们偏离原本的计划，让财务决策变得极不稳定。换句话说，如果你不能管理好自己的情绪，你的财务目标几乎注定会被情绪带偏。那么，你知道情绪是怎样操控你的财务决策的吗？在理想情况下，我们都会希望自己能有稳定的储蓄，并进行合理的投资，以实现长期的财务安全。但现实呢？焦虑和恐惧让你存得太多，不敢投资，错失了增长机会。短期的满足感又可能让你过度消费，甚至动用本该储蓄的资金。焦虑的人习惯囤钱，但不敢投资。他们总觉得市场风险太高，于是把钱存进低收益账户，导致财富长期贬值。情绪冲动的人投资总是一步到位，他们可能因为一时的兴奋，把所有积蓄投进了热门项目，却缺乏耐心。市场稍微波动就立刻撤退，最终一无所获。我们都知道，设定财务目标是理财的第一步，但如果目标本身就是在情绪驱动下设定的，那它很可能一开始就是错的。如果你过度乐观，那么情绪就会让你定下不切实际的目标。比如你刚拿到年终奖，觉得自己财务状况很好，于是给自己设定了一个激进的投资计划，甚至计划在短期内买房或是创业。然而情绪一过，你才发现自己的现金流根本撑不住这样的目标。而焦虑和低自我价值感会让你不敢制定长期目标。如果一个人长期处于焦虑状态，他会觉得未来充满不确定性，于是避免设定长期财务计划，只关注眼前的安全感，比如把所有的钱都存在活期账户，或者害怕尝试新的投资方式。那么你知不知道要如何让你的财务目标远离情绪干扰呢？你要学会把你的财务目标先写下来，等情绪过后再做决定。设定财务目标的时候，不要在情绪高涨或低落的时候做决定，而是先把想法写下来，过几天再回头来看看，这样能避免情绪影响你的判断。你还要给自己留一个情绪冷却期。如果你想调整投资计划或做出大笔的财务决策，那么你要学着先给自己48小时的冷静期，避免情绪驱动下的冲动决策。你也可以用自动化理财工具来减少情绪影响，比如设置
自动转账，每个月固定存钱到一个长期投资账户。这样你就不会因为一时的消费冲动而破坏你的储蓄计划。管理好财务不只是管理金钱，更是管理好你自己的情绪。如果你想让自己的财务状况变得更加稳定，记得要从情绪入手，调整你的思维方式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请点赞、订阅我们这个频道。我们下次再见。